俄罗斯启动报复性行动，往乌克兰前线战场投入了超强秘密武器温压弹，爆炸后瞬间产生高达1000多米的蘑菇云，且附带半径达300公尺的3000摄氏度高温大火球。据悉，只需1颗这样的超级炸弹，就能灭掉前线乌军多达2个连的兵力，足见杀伤效果有多惊人。至于实战威力，乌克兰自己是有切身体会的。此前，他们曾在东部前线发现了一处深度足以容纳一座房子的深坑，这就是1500公斤级别温压弹留下来的杰作。更为致命的是，此次俄军这枚温压弹有些特殊，其身上被特意加装了滑翔卫星制导配件，这样一来，这种超级炸弹就能当成打击精度更强的滑翔卫星制导炸弹使用。而由于乌克兰装备的那些防空系统形同虚设，他们大多数时候只能老老实实在原地等着被炸，没有任何有效的反制手段。关键根据乌克兰国防部此前透露出来的消息，这并非是俄罗斯首次对乌军使用温压弹。自进入2024年短短几个月以来，俄军已经投放了超过3500枚滑翔卫星制导炸弹，其总数量堪比去年近20倍。这可不是什么好兆头，一旦本就拥有巨大火力优势的俄军频繁用这种航空炸弹进行大规模作战，乌克兰恐怕要遭大殃了。至于长期围剿俄罗斯的某些北约国家，也必然会睡不踏实。毕竟以战斗民族的强硬姿态，谁也无法保证北约国家是否会成为下一个被收拾的对象。那么本期咱们就来聊聊俄罗斯此次投入乌方战场的这款超级炸弹，其实际威力究竟有多大？首先，俄罗斯在如此关键的战事节点突然动用这张被称为炸弹之王的王牌武器，十有八九是急着彻底改变战场态势。要知道，近几个月乌军也算是下了血本，不计后果的疯狂袭击俄本土，哪怕俄军使用导弹对乌境内的基础设施发起报复性打击，也并未将乌克兰士兵打屈服，这给刚连任总统的普京制造了大量麻烦。毫无疑问，那些普通武器已经无法让泽连斯基有所收敛了。而无论是从爆破力还是研制成本来说，温压弹都比寻常武器拥有更大的优势，且早已经过了时间的检验。因为这种武器的核心原理是利用高温和超强压力将目标直接粉碎成渣，很擅长摧毁各种坚固的防御型建筑物。显然正是考虑到了这一部分，俄军才动用了威力可观的 ODAB-1500 炸弹。据外媒透露，在乌克兰苏梅地区引爆的那枚炸弹瞬间产生了高达1000米的爆炸云，其有效打击面积可达到500平方米，简直令前线的乌军感到不寒而栗。值得特别注意的是，此前俄罗斯宣布正在重启 FAB-3000重型炸弹的生产。要知道，在很多西方军事专家眼中，这款俄军超级炸弹的威力堪比战术核武器，被公认为炸弹界的天花板，是苏联人早在上世纪50年代就开始着手研制的一款航空导弹，整体重量达到了3吨，这其中炸药部的重量就占据一半，杀伤力范围更是高达约6000平方米。二战时期，苏联军方迫切需要这种足够产生毁灭性打击的武器来对付敌人，所以他们当时先是制造出了 FAB-5000，又在其基础上研发出威力更大的 FAB-3000。这里顺便再普及一个冷知识，当年苏联入侵阿富汗时期，苏联军队其实也动用过 FAB-3000，并且在战场上表现出了惊人的破坏力。1980年，苏联人曾使用最新型的炸弹之王，将一个反政府武装营地瞬间夷为平地。该营地四周道路崎岖，易守难攻，如果靠传统地面进攻模式，必然会令苏军损失惨重。但他们手里的炸弹之王很好地避开了这个困境。而根据相关统计，整个阿富汗战争期间，苏军曾在短短3个月时间内动用战略轰炸机投下280多枚炸弹之王，在当时取得了相当漂亮的战绩。可以说，如今的俄罗斯也是温压弹这种大杀器的狂热爱好者，甚至在暗中用先进技术不断地提升该武器的杀伤力。叙利亚战争期间，俄军就曾使用过它。所以，当前在这场俄乌冲突激战之际，俄军重新启用温压弹发起报复进攻，并不意外。美西方军援迟迟不到，俄罗斯已经在战场上杀红眼了。
用号称超级炸弹的重型温压弹霸气开路，直接猛炸前线乌军。这使得本就面临弹尽粮绝的乌军处境更为艰难，因为他们的防空导弹系统压根不管用。一直以来，相较于前线乌军，俄军本就拥有超6倍的火力优势，如今又多了这么一个王牌武器，毫无疑问，乌军所承受的压力相当大。关键，俄军的主战轰炸机经过改装，很有可能会直接成为该炸弹的载体。而目前正在量产的 FAB-3000与俄军此前在苏梅地区启用的那枚温压弹最大区别在于，前者爆炸后产生的温度更高，很容易造成大范围的人员死亡。FAB-3000则是为攻击敌方大型城市目标以及军事堡垒、水坝等坚固建筑而生。由于其爆炸威力惊人，哪怕是躲在地下掩体中的人员都有可能丧生。也就是说，接下来俄乌战场的激战只会更加残酷。等到俄罗斯完全实现 FAB-3000的量产，乌方那边很难避免严重的伤亡情况。所以当俄官方此前宣称正在对其进行量产之后，慌的不仅仅只有乌克兰，还有那些对俄动了歪心思的西方国家。毕竟这种武器的造价并不高昂，以俄罗斯身为全球第2大军事强国的底蕴，足以支撑俄军进行源源不断的生产。显然，现在的俄乌局势越来越清晰了。更为重要的是，作为继承了前苏联庞大军工遗产的俄罗斯，手里还有很多压箱底的王牌武器。乌克兰又能拿出什么来替西方打赢这场代理人战争？总之呢，不得不承认，西方国家妄图借助一场代理人战争就拖垮俄罗斯的想法，简直太过天真了。这次无论是由温压弹改装而成的滑翔制导炸弹，还是俄军方启动 FAB-3000的量产，实际上都证明了俄罗斯在战时强大的战争潜力，更展现出他们的军事强国底蕴。所以从某种角度来说，尽管这场俄乌战争尚未结束，但美西方的最终目的已经失败了。这也是一些军事专家曾说，千万不要与俄罗斯这种体量的国家打消耗战的重要原因。乌方尽早与俄罗斯走向停火才是最佳选择。别忘了，时至今日，美西方的对乌援助力度已经越来越小了。北约等国的炮弹生产速度加起来还跟不上一个俄罗斯，再这样打下去，最后的结果也不会有任何改变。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告一段落了，对此大家怎么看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如果觉得视频的内容不错，请长按点赞，咱们下期再见。